单词记忆不用怕，花花老师有办法。Pour 倾倒，采用综合法，单词 pour 等于拼音 po 加象形 u 加象形 r。 pour p-o-u-r 拆分为 p-o 婆 u 杯子 r 草，拆分为 p-o 婆 u 杯子 r 草，想象成婆婆把杯子里的草倾倒出来，想象成婆婆把杯子里的草倾倒出来。Yogurt 酸奶，采用拼音法，单词 yogurt 等于拼音 yo 加拼音 gu 加拼音 rt。 Yogurt y-o-g-u-r-t 拆分为yo, yo, gu, gu, rt, 肉汤，拆分为 yo, yo, gu, gu, rt, 肉汤。想象成 yo 竟然往香菇肉汤里加入酸奶，想象成 yo 竟然往香菇肉汤里加入酸奶。Honey 蜂蜜，采用综合法，单词 honey 等于拼音 ho 加象形 n 加拼音 ey。 Honey h-o-n-e-y 拆分为 ho 海鸥 n 门 ey 鳄鱼，拆分为 H-O 海鸥 N 门 E-Y 鳄鱼。想象成海鸥开门把蜂蜜拿给鳄鱼，想象成海鸥开门把蜂蜜拿给鳄鱼。 Watermelon 西瓜，采用熟词法，单词 watermelon 等于熟词 water 加熟词 melon。 watermelon w-a-t-e-r-m-e-l-o-n 拆分为 water 水 melon 甜瓜，拆分为 water 水 melon 甜瓜。想象成我把浸在水里的甜瓜当成了西瓜，想象成我把浸在水里的甜瓜当成了西瓜。 Spoon 勺调羹，采用综合法，单词 spoon 等于拼音 sp 加象形 oo 加象形 n。Spoon S-P-O-O-N 拆分为 S-P 水瓶 O-O 两颗蛋 N 门，拆分为 S-P 水瓶 O-O 两颗蛋 N 门。想象成我用调羹把水瓶里的两颗蛋摇起来放到门边，想象成我用调羹把水瓶里的两颗蛋摇起来放到门边。